你谁啊？我不认识你。我是你妈。你别胡说，我妈早就不在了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屁股后面有颗痣子，你对花生过敏，吃一颗嘴唇就肿。你5岁那年给妈妈画过一幅画，画上有2条鲨鱼，一条大的，一条小的是你。你还说鲨鱼妈妈永远不会离开鲨鱼宝宝。那幅画，全世界只有我和我妈知道。李女士，家属都通知到了吗？时间不多了。我知道，从3个月前确诊那天我就知道。您还有什么放不下的吗？要不要再联系一下您的孩子？不用了，他们早就不在我身边了。3个月前那场高烧后，我做了一个荒唐到极点的梦，在梦里我看清了一个真相，我林婉根本不是一个有血有肉的活人，我是一本叫《娇软美人》她又茶又飒的网络小说里一个连名字都很少被提起的角色，早逝的前妻，一个用来衬托女主角苏曼完美人生的工具人。工具人，如果只是我一个人也就罢了，可那本书里连我的2个孩子都被写成了背景板。我妈妈没有死，她只是去很远很远的地方了，对不对？她答应过我会回来给我织完围巾的。而那个从出生起就被抱走，我甚至没能好好看一眼的女儿林念，在书里被设定成寄养在生父家中，长到18岁，缩在房间的角落里，对着一张模糊到看不清脸的旧照片，小声地哭。妈妈，我今天又被奶奶骂了。她说我比不上沈瑶姐姐，说我是个累赘。可是我不知道该跟谁说。在那个该死的故事里，我的儿子会长成一个被人利用散尽家财的舔狗废物，最后众叛亲离。我的女儿会被打压到亲手碎自己心爱的小提琴，从此放弃梦想，泯然众人。而这一切苦难，只为让那位女主角苏曼显得更善良、更可怜、更值得被全世界宠爱。凭什么？凭什么我的孩子要给别人的圆满当垫脚石？我做了一辈子的工具人认了，可我的孩子不行。如果还有机会，我一定要回去。我要让全世界都知道，我林婉的孩子谁都不能动。哎，这是一双白净紧致的手，不是那双插满针管瘦的只剩一层皮的手。我回来了，老天爷真的让我回来了！我回来了，却不对劲。我记得很清楚，自己离世的时候，林雨才5岁，林念刚出生，我现在是25岁的样子。要是真回到孩子小时候，那身份对不上啊。那个日期，距离我记忆中离世的那一天，整整过去了18年。18年，我不是回到过去，我是带着25岁的身体穿越到了18年后。那林毅今年23岁，正好该上大3；林念今年18岁，刚好是大1新生。我的孩子已经长大成人了。好，既然老天给了我这个机会，那我就一个一个把你们找回来。谁敢动我的孩子，我让他付出代价。林雨，你可真行啊！人家苏沫都当众多少遍不喜欢你了，你还天天送花，要不要点脸啊？甜到最后一无所有，说的就是你嘛！林雨，苏曼，这束花你收下吧，我真没别的意思，我就是想让你开心。林雨同学，我真的一直把你当朋友，你这样让我很为难，也让大家都来看你笑话，多不好啊！好一句把你当朋友，好一句让大家看你笑话。短短2句话，既把自己摘得干干净净，显出一副善良大度的模样，又轻飘飘飘地把丢人现眼4个字稳稳坦荡扣回了林雨头上。而那个被所有人围着指指点点，却还傻乎乎护着对方面子的黄毛男生，是我的儿子，是我日思夜想要拼了命护住的儿子。我的儿子怎么会被人欺负成这样？让一让，走，跟我走。你谁啊？我不认识你。我是你妈。这什么情况啊？哪来的疯子？林雨，你妈不是早就没了吗？这小姐姐看着比你还小吧？该不会是来碰瓷诈骗的吧？快报保安啊！你别胡说，我妈早就不在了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听到这句话，我的心像是被一根针狠狠扎了进去，可我没有退。你屁股后面有颗痣子，对花生过敏，吃一颗嘴唇就肿。你5岁那年给妈妈画过一幅画，画上有2条鲨鱼，一条大的，一条小的。你说大鲨鱼是妈妈，小鲨鱼是你。你还说鲨鱼妈妈永远不会离开鲨鱼宝宝。那幅画
那句话，全世界只有我和我妈知道。不可能，我妈走的时候我才5岁，她要是还活着，现在也该40多了。你才多大？你别骗我！林宇，你3岁那年发过一次高烧，烧得说胡话，是妈妈抱着你在医院走廊里走了一整夜。你对花生过敏，吃一颗嘴唇就肿。你睡觉的时候，左手一定要攥着东西，不然就睡不踏实。这些你怎么会知道？林宇同学，这个人来历不明，你可别被骗了。要不要我帮你叫保安？那是我重生睁眼后在身上发现的唯一一样东西，一张已经泛黄却被人珍藏得很好的全家福。这是我家的照片，这是我妈。这一个字他喊得那么轻又那么重。傻孩子，妈妈回来了，妈妈再也不走了。妈妈，我以为你不要我了，我以为这世上再也没人要我了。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，多吃点儿。儿子瘦得厉害，校服袖口磨得起了毛边，那头扎眼的黄帽发根都已经黑了一大截，显然是很久没打理过。林宇，妈问你，你现在住在哪儿啊？学校宿舍。看着妈的眼睛说，你不住宿舍，那住哪儿？就在外面租了个小房子，挺好的，挺方便的。为什么不住学校给你的房子？你怎么知道？我当然知道，那套房子是我当年留给孩子唯一的最值钱的东西，一套地段极好、宽敞明亮的住宅。可现在我的儿子蜷缩在校外出租屋里，连顿好饭都舍不吃。那套房子现在住的是谁？是苏曼和她妈妈，他们家以前出了点事儿，没地方住，特别可怜。我看他们孤儿寡母的不容易，就让他们先住进去了。先住进去？住了多久了两年多了。2年多？那你的生活费呢？妈给你留的钱呢？林宇，我每个月都把生活费分一半给苏曼，她妈妈身体不好要看病，苏曼一个女孩子在外面读学也辛苦，我是男生，省一省没关系的。所以你住着出租屋，吃着最便宜的面，穿着磨破的校服，把妈留给你的房子让给了别人住，还每个月倒贴一半生活费给那个当众羞辱你的女孩。她没羞辱我，她只是不喜欢我而已，是我自己不好，老是去烦她。我看着儿子这副被人卖了还替人竖剑的模样，又心疼又气恼，眼眶一下子就湿了。我忽然明白了，这就是那本书里写的，儿子善良愚直，被人利用而不自知。可我不信，我不信自己的孩子天生就该是个任人拿捏的傻子，是这18年没人教他，没人护他，没人告诉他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，是我这个当妈的缺席了太久。林毅，妈不怪你善良，善良是好事，可是利用你的善良去欺负你的人，妈一个都不会放过。那套房子是妈留给你的家，妈会把它一寸不少的拿回来。还有你的学业，妈听说你这学期好几门课都快挂了，是不是？你连这个都知道？妈是你妈，你的事儿妈都知道。从今天起，跟着妈，妈带你把丢掉的东西一样一样拿回来，包括你的房子、你的前途，还有你做人的底气。妈，我听你的。走，儿子，咱们先去把你的头发染回来，你现在的头发太难看了。妈，今天出事了，林毅那个废物今天突然多了个妈。不是说他妈早死了吗？我也以为，可那女人拿出了全家福，林毅当场就认了。最麻烦的是，那女人看着根本不像好糊弄的。妈，你说她不会是冲着这房子来的？房子是林宇那个傻小子自愿让我们住的，他亲口答应的，又没立字据。再说了，这事儿背后可还有别人帮我们撑腰呢。你是说那位舅舅？嘘，这话别乱说。总之你放心，天塌不下来。林宇的妈，那就来呗。我倒要看看一个死了18年又突然冒出来的女人能翻出什么浪花。她不知道的是，此刻在城市的另一端，我正站在一家银行的贵宾室里。林女士，您当年托付我们打理的那笔资金，经过这18年的做作，现在的总额是？很好，足够了，足够我把孩子的一切都拿回来了。妈，要不算了吧，他们住着也挺好的，我再找个地方住就行。林宇，妈问你一句话，你要老实回答。你让他们住进来，是你心甘情愿的，还是被人逼的？你说。开始，苏曼哭着跟我说他们没地方住，我心软了。
后来我想让他们搬走，可他妈妈说我一个大男人欺负孤儿寡母，要去学校闹，说我始乱终弃，我怕影响不好，就没敢再提。明白了。哟，这就是林雨那个妈，看着挺年轻啊。林雨，你这是从哪儿请来的演员？我是林瑜的母亲林婉，这套房子是我名下的房产，今天来是想请你们搬出去。搬出去？凭什么？这房子是林雨自愿让我们住的，问他。苏阿姨，话不能这么说。林雨当时未满23，名下房产虽是她的，但这套房屋的产权登记从头到尾都在我名下，只是托管在她名下使用。你说什么？这是房产证原件以及当年的产权信托协议，房子的所有权人一直是我林婉，林雨只有居住权，没有处置权。换句话说，她无权把房子借给任何人。你们住进来，从法律上讲没有任何依据。这不可能！你不是死了吗？原来你早就打听过我死了，才敢这么明目张胆的占着我儿子的房子，是吧？阿姨，您别为难我妈妈，我们也是走投无路才厚着脸皮住进来的。林雨一直很照顾我们，我们也是真心拿她当亲人的。林雨，你是不是也希望我和妈妈过得好？你以前不是一直照顾我吗？换做从前的林雨，这会儿怕是已经心软得一塌糊涂了。苏曼同学，我问你几个问题。阿姨，您说。第一，你妈妈生病住院是哪家医院？花了多少钱？这些钱林雨出了多少？有凭证吗？第二，你说你们孤儿寡母走投无路，可我昨天查了一下，你母亲名下有2套商铺在出租，每月租金不散，这叫走投无路？你查我？第三，昨天在学校门口，你当着所有人的面说林雨，让大家看你笑话。可这2年是谁住着他的房子，花着他的钱？苏曼同学，你拿人手短，吃人嘴软，转头却在大庭广众之下羞辱供养你的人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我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是什么意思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套房子，请你们3天之内搬走，否则我就走法律程序。到时候你们这2年占用房屋的费用，林雨被你们拿走的生活费，连本带利的要回。欺人太甚，这事还用管到来你？我有什么？是那位舅舅吗？你怎么知道？3天，我等你们的消息。妈，你刚才说的那些是真的吗？苏曼她妈妈有商铺出租？真的，昨晚查的。那他们一直都在骗我是吗？林玉，妈不是要让你恨谁，妈只是想让你看清楚，真正对你好的人，不会一边拿你的东西，一边在外人面前踩着你抬高自己。善良没有错，错的是把善良给了不值得的人，还不自知。妈，我懂了，以后我会看清楚的。李女士，您让我查的那个人有眉目了。苏曼母女口中的那位舅舅身份不简单，说那个人是江城地产圈一位姓沈的商人，您的女儿林念，这些年一直被寄养在这位沈先生的家里。女儿林念被寄养在生父的远房亲戚家，从小被那家的亲生女儿沈瑶处处打压，被逼着放弃心爱的小提琴。原来如此，苏曼母女背后的舅舅，竟然就是养着我女儿的那家人。这一家子早就连成了一张网。妈，怎么了？林雨，你还有个妹妹。妹妹？她叫林念，今年18岁。这些年她一个人在一个不属于她的家里过得很不容易。接下来妈要去把你妹妹也接回家。我现在这副20出头的模样，怎么跟一个18岁的孩子说我是他妈？妈，你别紧张。林月，妈紧张的不是这个。你看妈现在这张脸，念念见了会信吗？连你昨天不也是靠那些只有亲妈才知道的事才肯认我的？是啊，妈现在看着顶多比我大几岁，说出去谁信？那怎么办？先见到她再说。剩下的，妈来想办法。
那眉眼和镜子里年轻时的我一模一样。哎呀，林念，走路看着点儿，你这破琴盒别碰脏我衣服。对不起，沈小姐。对不起有什么用？下个月的比赛你最好别去丢人，就你这水平也配上台？白瞎我家养你这么多年。够了，你谁啊？多管闲事。念念，抬起头，看看我，好不好？你长得好像我是你妈妈。你骗人！我妈妈早就不在了。再说你看着才多大，怎么可能是我妈妈？你是不是又是那种骗子？是不是沈小姐又找人来跟我玩？我可没找人，这疯子打哪儿来的？自己说去。念念，你出生那天，妈妈来不及给你准备别的，只来得及把自己手上戴了多年的镯子悄悄塞进了你的襁褓里。镯子内圈刻着一个字，刻着一个念字。念念是妈妈给你取的名字，妈妈想你了，想了很多很多年。可是你这么年轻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为什么是这副样子？妈妈以后慢慢告诉你。妈妈知道你现在没办法一下子全信，妈妈不急，妈妈用一辈子证明给你看。妈妈只问你一句，这18年你过得苦不苦？18年了，这是第一次有人把我抱得这样紧，问我苦不苦。我要给我妈打电话。林念是我们家养大的，你说接走就接走。打吧，正好我也想见见你们沈家的人。念念，先跟妈妈走，镯子的事，亲子鉴定的事，妈妈一桩桩都会给你交代清楚。他年轻不像话，可不知道为什么待在他身边让我安心。你自称是林念生母，我可听说林念的母亲18年前就不在了。再说你这模样20出头吧，也好意思冒充人家妈，当我们沈家是傻子？我是不是生母便知，做亲子定是这副模样，沈太太不必操心。这件事自有人比你更想知道答案。吵什么？是你？你怎么会？你不是已经……沈维，好久不见。你看我这张脸，是不是觉得很眼熟，又很年轻？沈伯伯一向高高在上，可他看妈妈的眼神，怎么像是怕？妈，你认识他？当年是谁把我的女儿抱走的？沈维，你比谁都清楚，对不对？今天是该清算的时候了。你们都先出去，我和这位女士单独谈谈。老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一个来路不明的女人，你跟她有什么好？出去！林雨，带妹妹去外面等，妈和这位先生说几句话。妈妈不怕，妈妈就在这儿，很快。现在可以说了。沈维，你刚才那句你不是已经后面想说的是什么？你真的一点都没变，18年了，你还是当年那副样子，这怎么可能？你见过当年的我？何止见过。林婉，你大概不记得我了。18年前你出事的那家医院，我是去探望病人的家属，我亲眼看见有人把你的孩子抱走了。是谁？是陈家的人。陈家，林念的生父，陈燕的家。对，当年陈燕的母亲，也就是陈老太太，嫌你出身不好，配不上她儿子，在你生产那天，趁你昏迷，命人把孩子抱走，对外只说孩子没保住。那你呢？我女儿怎么会到了你们沈家？陈家把孩子抱出来后，本想送人，我那时刚失去一个孩子，妻子伤心欲绝，我看着那个襁褓里的小不点儿，心软了，就跟陈家要了过来。我以为是给孩子找了条活路，可我没想到养在家里，我太太和女儿会那样待他。这些年我生意忙，常年在外，等我察觉到不对，孩子已经被搓磨成那副唯唯诺诺的样子了。林婉，这件事我对不住你，也对不住孩子。你说你心软，给孩子找了条活路，可18年，你明知道他有亲生母亲，明知道这背后是陈家的阴谋，你为什么不去找？为什么任由我的女儿在你家里吃别人剩下的，穿发白的旧衣，被人天天踩在脚下？这就是你说的活路？还有，
苏曼母女是不是你介绍给我儿子林宇的？他们口口声声的舅舅，是不是就是你？你连这个都查到了？果然是你，沈维，你一边在我女儿身上赎罪，一边又派人去算计我儿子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不是的，苏曼那丫头是我一个远房表妹的女儿，我只是随口提了一句你儿子林宇，说他名下有套房子，人也老实，我真没想到他们母女会闹成这样。随口一提。沈维，你扪心自问，你那一句随口一提，差点毁了我儿子一辈子。陈家害我骨肉分离，沈家收养女儿却任她受苦，苏曼母女又借沈维的关系盯上了我儿子，这一一桩都指向同一个源头，陈家那个让我在书里在前世都失去了一切的家族。沈维，今天我把话撂在这儿。第一，林念我今天就要带走，监护权收养手续你配合我办妥，养育之恩我会按市价补偿，但搓磨之过咱们另算。第二，苏曼母女那边你去跟他们说清楚，3天之内从我儿子的房子里搬出去，否则闹大了对你沈家的名声也没好处。好，我答应你。还有一件事，你说亲眼看见陈家的人把我女儿抱走，那么你愿意在必要的时候出来作证吗？作证？那就是要和陈家彻底撕破脸，我愿意。这件事本就是我亏欠你们母女的。妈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念念，从今天起你就跟妈妈和哥哥回家，好不好？我真的可以有家了吗？傻丫头，当然可以，以后哥保护你。这是我18年来第一次笑得这样安心，心里又暖又酸，骨肉分离的真相已经浮出水面。接下来是时候去会一会那个高高在上的陈家了。99.99，这上面写着，她真的是我妈。妈，哎，念念，洗手吃饭，妈妈给你煎了蛋。这18年从没人为我做过这样的饭，以后每天早上妈妈都给你做。多吃点，瞧你瘦的。前世所有的苦，到这一刻好像都有了意义。可我清楚，这份安宁是暂时的，陈家那边迟早会有动静。林姐，外面来了几个人，气势汹汹的，说是陈家的。来的比我预想的还快，请他们进来。这位就是当年下令把我女儿抱走的人。你就是林婉。我听说有个女人自称是那个孩子的生母，把孩子从沈家接走了。那个孩子，陈老太太，您连她的名字都不愿意叫吗？她叫林念，是我的女儿。你的女儿？我倒要问问，18年前那孩子是死是活，跟你这个生母又有什么关系？你现在跳出来认亲，是看上了我们陈家的家产吧？陈老太太，您可真有意思。当年是您嫌我出身不好，趁我昏迷把刚出生的孩子抱走，对外响称孩子没保住。如今我把女儿找了回来，您不但不愧疚，反倒打一耙说我图谋家产。你血口喷人，谁能证明是我抱走的孩子？有人能。沈维亲眼所见，愿意作证。哼，一个外人的话能信几分？林婉，我劝你识相点，陈家不是你能招惹的。那孩子当年既然送了出去，就跟陈家再无瓜葛，你也别想借着他攀上我们陈家。借着攀上陈家？陈老太太，您把话听清楚了，我林婉不稀罕陈家的一分一毫。我今天要的不是钱，是一个道歉。我要您为当年活生生拆散我们母女，害我女儿受了18年委屈的事，给她道一个歉。习惯了用钱用势压人，所有跳出来的穷亲戚要的无非是钱，可这个年轻女人竟然只要一个道歉。道歉？做梦！我陈家的人从不向谁低头。是吗？母亲，您在跟谁说话？陈燕，林念的生父，前世那个本该护我周全，却在我最需要时选择沉默，任我沉冤莫白的男人。你，林婉，你怎么会是这副样子？18年了，你怎么一点都没变？陈燕，好久不见。你不是……母亲告诉我，你早就死了。是啊，在你们陈家眼里，我和女儿
最好都死了才干净。母亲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当年的孩子还活着？燕儿，你别听他胡说，这女人来路不明。沈维可以作证。陈燕，你若不信，大可以去问他，去查当年的记录。你的女儿叫林念，今年18岁，这18年她在沈家过的是什么日子？你这个当父亲的，恐怕想都想不到。我有一个女儿活了18年，而我竟然一无所知。看着她这副模样，我心里没有半分快意，有的只是无尽的悲凉。前世我苦苦哀求过这个男人，求他帮我讨回公道，求他认下女儿，可他选择了退缩，选择了听从母亲的安排，选择了明哲保身，最终我含冤而死，女儿孤苦半生。如今重活一世，我不需要他的怜悯，也不需要他的愧疚，我要的是亲手把当年的真相一桩桩献给所有人看。现在你既然来了，那这话我也对你说一遍。我和念念不需要陈家的钱，不需要陈家的名分，更不需要你们任何人的怜悯。我们娘俩靠自己也能活得很好。对了，念念学琴很有天赋，下个月她要参一场比赛。如果你想看看你这个素未谋面的女儿长什么样，自己来吧。妈妈，我今天练琴，老师夸我进步好大。晚上回家我弹给你听。前世那个低着头不敢看人的小姑娘，正在一点一点重新学会笑，学会抬头，学会相信这个世界，这就够了。至于陈家的清算，我不急，我有的是时间。好，妈妈等着听。念念真棒，这一世再没有什么人能阻挡我护住我想护的人。陈家的账慢慢算，而眼下我要回家听女儿弹一首只属于我们的曲子。林婉，我们谈谈。我去查了，当年的事，母亲她真的做了那样的事。查清楚了是好事，证明你这个父亲还有点良心。对不起，这3个字我知道太轻了。这太轻了。陈燕，你知道这18年念念是怎么过来的吗？她在沈家是个连佣人都不如的存在，穿别人剩下的旧衣，看别人脸色吃饭，学琴是她唯一的慰藉。可就连这点慰藉都要被人冷嘲热讽。她那么小那么瘦，却要独自扛下所有的孤独和委屈。我对不起她，林婉，我想补偿她，我想认下这个女儿，给她最好的一切。念念现在过得很好，她有妈妈，有哥哥，有一个虽然不富裕却充满爱的家。你想给的最好的一切，无非是钱，是陈家的名分。可这些恰恰是她最不需要的。她需要的是从小到大那一句念念今天过得好不好，是有人在她受委屈时为她撑腰，是有人无条件的把她放在心尖上。这些你给不了，因为这18年你缺席了，错过了就是错过了。那我能见见她吗？哪怕只是远远的看一眼。这个要问念念自己的意思，我不会替她做决定，但我不可以告诉她，她有一个生父想见她。如果见货她不愿意，请你尊重她。我尊重她的任何决定。林婉，还有一件事我想问，你这副样子18年了，怎么会一点都没变？这个问题沈维问过，陈燕也问过，我那重活一世却保留了年轻容貌的秘密，像一层窗户纸，迟早要面对。陈燕，你信不信，有些人是带着前世的记忆重新活过来？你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是，我知道很多你们以为永远不会有人知道的事，比如当年到底是谁对外散播我难产而亡的消息，比如陈家这些年明面上光鲜，暗地里又有多少见不得光的勾当。你到底知道多少？我知道的足够让某些人付出代价。陈燕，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我不要陈家的钱，也不要名分，我要的是真相，是公道。当年害我母女分离的人，必须付出应有的代价。这件事，你若愿意站在我和念念这边，我们既往不咎；你若还想护着陈家，护着你母亲，那对不起，到时候我不会留情。她不再是记忆中那个柔弱的姑娘，如今的她，眼神锐利，气场强大，仿佛掌控着所有人都不知道的秘密。我忽然觉得无比的陌生，又无比的令人心折。不用现在回答我，你回去好好想想，是亲情还是利益，自己掂量。
我等你的答案。陈燕的态度比我预想的要好，至少这个男人还没有完全泯灭良心，但我不会因此就轻易相信他。前世他就是因为优柔寡断、明哲保身，才害了我们母女。这一世，我要看的是他的行动，而不是几句道歉。林婉，出事了！陈老太太那边似乎察觉到了风声，开始动手了。怎么回事？她托人给我递了话，让我别多管闲事，还说要是我敢乱说话，就把我当年生意上的一些不干净的事捅出去。陈老太太这是要从原地上掐断我的正人。沈巍，你别慌，他抓你的把柄无非是想让你闭嘴，但你想过没有，你今天退了，明天他还会用别的事拿捏你。这种人，你越怕他越得寸进尺。我知道，林婉，谢谢你。这些年我做了不少糊涂事，但有些底线我还守得住。陈老太太想威胁我，没那么容易。我答应你的事，作数。该作证，我作证。好，沈巍，这一次谢谢你。陈家开始反抨了，但这正是我想要的。只有把所有人都逼出来，亮出底牌，我才能看清这盘棋上每一颗棋子的位置。喂，是周律师吗？我是林婉，上次拜托你查的关于18年前那家医院那笔封口费的记录，有眉目了吗？好，把所有证据都给我整理好，还有盯紧陈家最近的资金流动。我有预感，他们快要坐不住了。前世的那本书里，我和女儿是被命运碾过的，连名字都不配拥有的小人物。可这一世，我要亲手改写这个结局，不仅为自己，更为那个终于学会了笑的女儿。夜色渐渐笼罩了城市，而一场真正的较量才刚刚拉开序幕。念念，别紧张，把它当成平时练习就好。妈妈和哥哥就在台下看着你。妈妈，我从来没在这么多人面前弹过琴，万一弹错了怎么办？弹错了也没关系。念念，妈妈要你记住一句话，你当台不是为了赢过谁，也不是为了证明给谁看，你只是在做你最热爱的事。无论结果怎样，在妈妈和哥哥眼里，你都是最棒的。那双眼睛里没有要求，没有期待，只有满满的无条件的爱与信任。这是我18年来从未感受过的力量。我知道了，妈妈。念念，加油，哥相信你。没过多久，我就察觉到斜后方的位置多了一道熟悉的身影。念念见或不见，我说了算。陈燕能守着这份分寸，远远的看已是难得。终于轮到了念念。7号选手林念。那个曾经不敢看人的小姑娘，此刻挺直了几倍。那是一首梦中的婚礼，像是在诉说一个关于等待、关于重逢的故事。那是他18年的孤独、委屈和重获新生的喜悦，全入进了音符里。我为女儿骄傲。妈妈，我做到了，我真的做到了。念念最棒了。我妹妹就是厉害。念念，你弹的真好。念念，这位就是妈妈跟你说过的，你的生父。念念，我对不起。这18年，是我对不起你。你不用对我说对不起。小时候我也想过，他们为什么不要我？我以为是我不够好，因为我有了真正爱我的妈妈和哥哥。我现在很幸福，过去的事我不想再追究了，你也不必背着愧疚，就当陌生人，重新认识吧。这孩子用他的宽容
放下了那段沉重的过往。好，谢谢你。我没想到女儿会如此豁达，这样好的孩子本不该受那18年的苦，造成这一切的人绝不能逍遥法外。妈，念念她真的长大了。她比我们想象的要坚强得多。那个陈燕，你打算怎么办？还有陈家？陈燕那边看她自己的选择，至于陈家，该来的总会来。林总，18年前的封口费记录已经拿到，几位当年的知情人也愿意出面，证据链基本完整了。另外，陈家资金链异常，似乎在急着转移一笔资产。证据齐了，陈家也露出了破绽。念念的比赛赢了，接下来该我为他讨回公道了。这一战，我志在必得。林婉，你又来做什么？我不是说过了吗？陈家跟你们没有任何关系。陈老太太，今天我不是来认亲的，我是来跟您算一笔旧账的。陈老太太，这是18年前您给城西那家私人寄医院的一笔封口费记录，这是当年负责接生的护士以及经手此事的院方人员的证词，他们都愿意出面作证，是您在产妇昏迷期间下令将刚出生的女婴抱走，并对外谎称孩子没保住。这是当年那个女婴被辗转送往沈家的完整过程。你这是从哪里弄来的？这些东西全是伪造的。是不是伪造，法律会有公论。陈老太太，事到如今，您还要狡辩吗？当年，您嫌我出身贫寒，配不上您的儿子，趁我难产昏迷，活生生的把我刚出生的女儿抱走，骗所有人说母女都没能保住。您可知道这一个谎言毁了多少人的人生？我在病床上醒来，听到的是女儿夭折的噩耗，那种痛您体会过吗？我的女儿被送进沈家，做了18年连佣人都不如的小姐，受尽了冷眼和委屈。陈老太太，您当年一个自以为为儿子好的决定，让我们母女骨肉分离18年，您于心何忍？母亲，是真的，对不对？这些年，您一直骗我说林婉难产去世，孩子也没了。可事实是，您把我的女儿送了人，让她在外面受了18年的苦。燕儿，我都是为了你好。那女人出身那么差，怎么配进我们陈家的门？那孩子留下来，只会拖累你的前程。为了我好，母亲，您拆散了我的妻子和女儿，毁了他们的人生，您管这叫为我好？我宁愿您从来没有为我好过。念念，林婉，这件事是我们陈家的错，是我母亲的错。我作为陈家的儿子，也作为念念的父亲，向你们郑重道歉。你们想要什么样的结果，我无条件配合。他要的从来不是把陈家赶尽杀绝，他要的是一个公道，一个真相，一个迟来了18年的道歉。陈言，你能这么想，我很欣慰。我说过，我不要陈家的钱，也不要名分，我要的只是真相大白，只是那个该负责的人能正视自己犯下的错。陈老太太，这些证据我手里有完整的配份，我可以选择把他们交给警方，让法律来还我们母女一个公道，也可以选择就此罢手。只要您亲口向念念道歉，为您当年的所作所为真心实意的道一个歉。道歉？等等，奶奶，我不需要您的道歉，因为您就算道了歉，也换不回我失去的那18年。但是，我希望您能明白一件事：出身从来不能决定一个人的好坏。我妈妈虽然出身贫寒，却是这世上最善良、最坚强的人。她靠自己的双手撑起了一个家，
把我和哥哥都教得堂堂正正。您当年看不起他，可如今需要被审视的人是您。我今天来，不是为了让您下跪，也不是为了报复，我只是想亲口告诉你，我和我妈妈过得很好，我们从来都不需要陈家。妈，我们回家吧。陈老太太，这些证据我暂时不会动用。念念说的对，我们不需要您下跪，也不屑于报复，但您要记住，他们会一直存在。是您后半生的良心，还是您应得的代价，就看您自己怎么选了。母亲，我会留下来陪你，但从今往后，念念和林婉的事，您不许再插手。陈家也该做点真正赎罪的事了。妈，说出那些话，我心里痛快多了。念念，你今天做得很好，比妈妈想象的还要好。那是因为我是妈妈的女儿呀。困扰了我们两世的心结，在这一刻终于解开了。林婉，这些年念念在沈家受的委屈，我都看在眼里，却一直没有勇气站出来。我对不起这孩子，这里面是这些年念念在沈家应得的，却被克扣掉的所有费用，还有一份我个人的补偿。沈巍，钱我们不要，念念现在不缺这个，但你能有这份心，我替念念谢谢你。我知道钱弥补不了什么，沈家我已经决定整顿一番了。刘氏和沈月那边仗着我的纵容做了太多糊涂事，是时候让他们清醒清醒了。沈月在外面借着沈家的名头欠了不少债，还败坏家风，我已经停了他的卡，让他自己去承担后果。至于柳氏，这些年的家他也该反省反省了。一个家若是连最基本的善良和公道都没有，迟早要散。沈巍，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，沈家如何是你们自己的事。我只希望念念以后别再受到任何来自沈家的纷扰。这一点你放心，我以沈家家主的身份保证，从今往后绝不会再有任何人去打扰念念。困扰我两世的几桩心事，如今都尘埃落定了。陈家认了错，沈家退了场，而我最在乎的女儿和儿子都好好的守在我身边。今晚妈妈下厨，我们一家三口好好吃顿饭。好耶！我要吃妈妈做的糖醋排骨。妈，我下班就回，我带瓶饮料。这就是我想要的生活，平淡、温暖，却弥足珍贵。妈，这个排骨要焯多久呀？焯到变色就行。念念以后想学，妈妈慢慢教你。好呀好呀，我要学会妈妈所有的拿手菜。哟，我们家小厨神今天要出师了。哥，你别笑我，等我学会了，天天给你做好吃的。那感测好，哥我可就等着享福了。来，开动吧，念念多吃点儿。你看你这胳膊，瘦得跟什么似的。你哥也是，工作再忙也得按时吃饭。知道了吗？今天琴行里好多趣事，我慢慢讲给你们听。得，咱家小话痨又上线了。想起前世，那个雨夜，我和女儿蜷缩在冰冷的出租屋里，连一口热乎饭都吃不上。那时的我从未想过自己有一天能拥有这样温暖的团圆。老天爷待我不薄。妈，你怎么不吃啊？没什么，妈妈就是看着你们心里高兴。来，我们碰一个，为了我们一家人以后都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，为了念念越来越好，越来越自信，也为了
我们这个来之不易的家。为了我们的家，平淡、温暖却弥足珍贵，这就是我想要的生活。妈，我考上了，我真的考上了。妈妈就知道我们念念一定行。林玉的事业也蒸蒸日上，凭着自己的努力做到了部门主管，而我的公司在悉心经营下越做越大，成了行业里数一数二的存在。至于陈家，陈燕遵守了承诺，留在母亲身边，约束着陈家的一切。而沈家在沈维的整顿下，柳氏和沈瑶都为自己曾经的所作所为付出了相应的代价。沈瑶的债务还得自己慢慢偿还，柳氏也消停了下来。沈家的家风倒是渐渐正了过来，善恶终有其报，每个人都在为自己的选择承担着结果。念念长高了，也更开朗了。如今的她眼里有光，脸上有笑，洋溢着少女该有的明媚与朝气。林雨走在妹妹身边，像一座沉稳的山，默默守护着她。夕阳的余晖洒在他们身上，温暖而美好。妈，我们回来啦！妈，晚饭吃什么呀？回来就好，上来吧，妈妈给你们做好吃的。岁岁年年，平安喜乐，这便是最好的结局。